那接下来呢，就把时间交给徐富凯。谢谢玛丽，谢谢。好，你们刚刚都有去吃那个农产品吗？对，刚刚有人送我2颗那个粽子，谢谢。那个粽子很漂亮。那呢，今天呢，我要带来第一首歌，这一首歌原本呢是要选一首《雨伞情》，但是这一首歌一唱就会下雨，所以我不敢唱。对，但呢，现在有那个雨伞，待会我们来清唱个几句好不好？好，那我先带来第一首那个《天公跳拱狼》好了。对，天气这么好，送给大家，谢谢。谢谢我的粉丝这么早。今靠炸狗这样没起来啊哈。感情无必要打扮，阮是做平平凡凡，爱是生的希望，不该一定要永远。缘分无必要操烦，无形成别人的红，爱恨无缘的世界，阮用真心来相等。等，咱有一天我心所爱的人，互我永远飞去天边海角，相信天公拢会听讲人，相信一摆我无看不着人，人无需要比较，爱是甜蜜苦恼，我来陪你到老，相信天公一定听讲人，相信幸福会留予咱，爱不是一场梦，只要有你疼痛，会当予我给你们唱，变成世界上水的人。自己掌声加尖叫声送我尊，待会再大声一点好不好？谢谢你。感情无必要打扮，阮是做平平凡凡，爱是生的希望，不该一定要永远，缘分无必要操烦，无形成别人的红，爱恨无缘的世界。用真心来相等，等有一天我心所爱的人，互我永远飞去天边海角，相信天公拢会听讲人，相信一摆我无看不着人，人无需要比较，爱是甜蜜苦恼，我来陪你到老，相信天公一定听讲人，相信幸福一定会留予咱，爱不是一场梦，只要有你疼痛，会当予我变成世界上水的人，相信天公拢会听讲人，相信一摆我无看不着人，人无需要比较，爱是甜蜜苦恼，我来陪你到老，大声一点，天公一定听讲人，相信幸福一定会留予咱，爱不是一场梦，只要有你疼痛，会当予我变成世界上水的人。天公听讲人送给大家，谢
谢谢你。对，你们一大早就起来开嗓了，对不对？那你真好听啊，跟一遍都听一遍吼。相信天公拢会听拢来。有的人 key 不对吼。相信一摆我看着人无需要比较，爱是天的苦恼。我来陪你到老，相信天公一定听拢来。好，谢谢你们，给自己掌声，谢谢。因为呢，淘金娘姐，听说今天要唱的都是女生的歌，对。那接下来这一首歌要唱之前呢，还是唱一下那个送你送到这。蛋姐，辛苦啊，今天哈，今天到出太阳了哈，好太好了。送你送到这，雨伞予你拿，这阵雨水是注定。唔通搁再提起无聊的手纸，你若无心莫牵拖。送你送到这，雨伞予你拿，我头是阮的孤单，不愿对你提起心内的疼痛，一段感情放雨伞。耶！你看，这么美好的一个布景，然后搭配还不错的歌声，然后呢，也谢谢你们的热情，让今天的活动呢非常的顺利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好，接下来唱的这一首歌呢叫做《瞬间青春棒》，送给你们，谢谢。赶快哦，哎，要唱啊，大声。去买一下。送你到火车头，我等着做你走。亲像当初风吹双人放手着来自由飞。想要对你解说，看是藏在心肝底，较实在。为了我，不简单，一件等来的时阵，想来想去袂当。青春梦，青春梦，你欠阮有较多，阮欠你偌多，规气看破来坐坐，较实在。待会呢，第一句给你们哦。送你到火车头，
是真温柔，查某人嘛有家己的想法。我也有甲简单，一件等来的时阵。想来想去袂当保佑青春吗？青春吗？不是阮简单，时代已经无同，查某人嘛有家己的愿望。手互你翁听，手较大声的。查某人嘛有家己的愿望，里面有带点气氛的感觉哦。来，换男生唱一下，我听一下。查某人嘛有家己的愿望，谢谢你们，尊敬前辈们，谢谢。谢谢富凯，谢谢。哇，这根本就是行走 CD， 而且你的歌迷很厉害，你 Q 什么歌都可以唱。因为呢，刚唱这几首歌呢，基本上我不是原唱，对，都是我们那个向女前辈致敬的歌，所以呢，基本上他们都会唱，而且是唱女人的心声嘛。所以他们会更懂。对，那个杂波郎刚刚都很大声，有点带气，你知道吗？你说换男生唱的时候，那个声音就微弱了些。我想要傻眼这样子。哎，娃娃球哟。好可爱，好可爱。其实富凯最近很忙哈。哦，我昨天刚从那个印尼、新加坡回来，差点回不来，差点回不来，我护照突然被收走，我想死定了，怎么办？我明天还有工作，一大早，对，但很平安的回来台湾。昨天还有新作品跟大家见面呢。对，因为在去年12月31号在台北跨年的时候，我跟一个重金属摇滚团就是血肉果汁机合唱了一首，就是我自己19年专辑里面的一首歌。那这一首歌呢是我外甥写的，叫做《野心边一点五八郎》。那昨天呢也重制了一下，就是《野心边一点五八郎》2023年版的版本，然后昨天上线 MV 也上了，希望大家点阅一下。听了没？哦，不是12点才上吗？奇怪，那个点阅率还没有很高，你们是一个人都没有听很多。多用几个电脑，多分享一下好吗？我说1万次哈，没有的话会丑一，没有1万次会丑一。会哈？什么？先忙今天啊！先忙今天的，辛苦了你们。等一下拍完来就脸书、IG 分享起来，好不好？哦，好。我想说我都来了，都点头。我都来了，宣传一下好了，那我唱一小段好不好？好，来。一杯缘分已经写，一杯心酸倒予我。听酒的讲伊戆，啉酒的笑伊戆，我无醉过来一杯，反正无人陪。迄段缘分已经写，一段心酸倒位藏。看无的一张梦，看破的一张空，伊无讲伊的身边已经有别人。他好厉害哦，他唱好大声哦。妹妹你几岁？你几岁4岁。你怎么看起来像6岁？你出道10几年，他4岁唱野歌，很厉害，很厉害。胎教开始听到现在吧？是，然后妈妈跟阿嬷嘛，对。好，刚刚我在现场听，觉得哇，歌王就不一样，清唱那个声音，哦，音质很好哎。感谢，还好那个一大早有些开嗓，有开嗓，喝了那个乌龙茶的关系啦。如风乌龙茶，等一下买起来好不好？我跟你讲，喝茶最好，因为我阿公已经90几岁了，他就是每天喝茶，真的，所以才这么长寿。那我觉得喝茶很棒的一点是，早上起来我讲了消水肿，然后有助排便，所以在演唱的过程，其实我很想要有一点去厕所的感觉。忍住，
对，所以喝茶是非常好的，很多那个营养的成分都在里头。对，希望大家待会就去买个乌龙茶。我们怕傅凯待会想要上厕所，所以我们现在是不是赶快让你来唱下一首歌？我已经把那开关关起来了。好，那我接下来唱一样女神的歌，这一首歌呢叫做《祝福》，江蕙二姐的歌，送掌声再次给许富凯。谢谢。那个是有专辑要给我签名，对不对？帮我穿一下，谢谢。哎呦，这一张那么久了，还有。最爱你呢。三月的香味，幸福的香味，阮美丽有你的情景。离开已经遐多年，拢无你的消息。你敢有找到你的春天？是，不通搁再等你，阮亲像袂开的花蕊，青春已经褪了色，也无人来同情。若爱你，哪盼缘分离，就顺着你的心，爱你的人踮身边照顾你，就予我平平静静一人踮在树雨的旁边。若是寂寞的时会当不想你。来不及了，谢谢。就予我平平静静一人踮在树雨的旁边。若是寂寞的时会当不想你，就予你平平安安、舒舒服服顺着你的心。爱你的人踮身边照顾你，就予一人踮在树雨的旁边，若是寂寞的时会当不想你。祝福大家健康平安，广泛情，谢谢。刚刚呢，我看我的 IG。听说有一个小弟弟想要看我拍照，对不对？有吗？啊，来。弟弟在哪里？弟弟来。来，现在是粉丝福利时间。来。哦。弟弟，还戴橘色的眼镜。还有 say no 过呢。来，看哪一集？你墨镜不拿吗？没有，这样才帅，这样才帅。天气呢？对，太阳很大。这是他的造型，怎么可以叫他拿下来？他精心准备呢。哎，可以借我戴一下吗？可以吗？他有歌王加持过，不一样哦。我脸比较大。
你要戴一辈子哦。压力太大。好可我们爱。让傅凯来签一下。好的，好的。来，我帮你拿麦。你签名的时候还是要聊天，不然我们会空场，你知道吗？哦，对啊。哎，傅凯，就十歌这张专辑，我看你在签，这已经2020了呢。你知道今年已经2023了吗？很多人已经在问这个问题了。对，放心，今年一定会发专辑的。今年哦。对，不发，我想我都不务正业去主持真的。做实境节目，我想，很多朋友会忘了我的歌声。虽然我们也可以看到你不一样的一面啊，但是我们还是想要知道这个新专辑的进度，现在几趴可以分享吗？还是0啊，但是我们那个企划已经有出来了。企划已经出来了，企划是不是？不是讲企划，是我们那个整张专辑的企划概念。整个概念已经好了啦。是的，是的。好，所以反正今年现在才6月呢，6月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还有6个月。Anyway， 就是会在12月31号之前把它出来。还有6个月，然后还有很长的时间，没关系。是得了这个歌王之后，对于这个专辑要求比较多，所以要等比较久吗？我跟你讲。你得了奖之后，你真的忘记，你真的会不知道你下一步要做什么。真的。对，不知道想说，要端什么菜给大家吃这样子。你怕大家不满意？但我相信我这么美好的歌声，大家一定会喜欢吧？是不是？对不对？现场到时候都可以买10张，没有他们会买100张，对不对？对哈，我有记住哦，来牌子举起来，叫什么名字？来，又毛领哈，秀春，那个叫什么秀凤的哈？来。100张了哈，你们都100张。来，小美，嘿，每个名字都100张哦，都100张，都100张。好，要念什么名字？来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叫什么名字？玉珍，慧琪，100张哦。我跟你讲，你知道我的专辑啊，他们多可爱。我听说他们之前真的就是报100张，然后呢，有时候坐计程车就送给司机大哥，说你帮我放一下这个，帮他宣传一下。就是要这样，坐公车也可以放。我跟你讲，待会呢就去买农产品，加我的 CD 放在一起送出去，很体面。对，很体面的，非常好。去任何地方都要带许富凯的专辑，好吗？可爱的，我们要等年底买100张，拜托你快一点。我马上。他们，我明天就发。真的？没有啦，也没有东西。我想说，明天就发一张壳，是不是？发一张照片。发照片比较容易啦。是啊，对。Anyway， 反正就是年底，希望大家就多支持一下。好，多存一点钱，从现在开始存。我觉得不止100张，1000张你们也可以，对不对？有人点头哦。真的，做专辑很辛苦。不好意思再点名了。没关系，来继续点，我们排队，反正就是到晚上嘛，对不对？还是8天，连8天的活动。8天都可以。对，那希望大家这8天，如果有朋友想要来这边走走的，欢迎大家也推荐一下这个好的地方，然后让大家来。而且它这里离台北很近啊。很近啊，而且你看，刚刚我的那个司机大哥就是开那个山路，在那个车窗摇下来，空气非常好很好啊，对，而且这里有这么多活动给大家参加，希望大家可以多来。还有许富凯说的如风乌龙茶要带回家哦，你们要记得哦，老板已经在那里等你们了哈。不仅仅乌龙茶。还有其他的那个茶叶，不是茶，就是那个也有冰沙啊，什么很多很好吃的东西，要带很多回家。来，最后一首歌了。最后一首歌好，每到一个新的地方，我都会想要介绍这首歌给大家。这一首歌很可爱，2个动作。对，宝贝。我跟你讲，有比这个宝贝今年赚大钱，好不好？暗时还做好困。好，来，我们再次把时间交给许富凯。你就会送给大家，谢谢。来喽，听到你的声音一下吧。你是我最爱的。很好，学生也要比那个学业进步，好不好？来，今天家人一起来的举手看一下。情人、夫妻有没有？阵阵风吹吹来南无寒。不知遥远的伊，敢有在他山？今夜的天星，你一定知影。痴情人思慕的心情，又何是三更半暝的暗暝？房间内充满着有你的空气。不惊月亮笑阮这呢痴，
改嘞。掌声鼓励一下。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照被，为你化作冬天的彼个花。惊你受风吹，惊你冷冷规暝，因为你是我的一切。给你唱哦，予我做日日夜夜为你热情如火，一份爱的代价，爱你今生今世不变，你是我最爱的。我们停久一点，给人家拍一下好不好？你那么漂亮，好来，来哦，我们比一下。OK， 谢谢，谢谢你们。都是在半暝的暗暝，梦境内充满着有你的空气。也袂让笑阮这呢痴，爱你的心袂停止。来，双手接我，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照被，为你化作冬天的彼个花，惊你受风吹，惊你冷冷规暝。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照被，日日夜夜为你热情如火，一份爱的代价，爱你今生今世。全场一起，你是我最爱的。再大声一点哦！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照被，为你化作冬天。彼个花，惊你受风吹，惊你冷冷规暝，因为你是我的一切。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照被，日日夜夜为你热情如火，一份爱的代价，爱你今生今世。全场一起。你是我最爱的，好棒！掌声给自己。最后，我想要跟大家拍一张照，可以吗？来哦，那个爱心比起来，好不好？爱心比起来。好。OK， 那我下去好了，可以。来，我们一起来跟傅凯拍个照。谢谢。来，有指定动作哦。来，摇滚区的朋友要比好了。爱心哦，好，爱心。爱心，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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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心。来，我们注意安全哈。好，我们一起来跟傅凯拍个照。牌子举高，举起来，有牌子的。后面的朋友自己找饭吃哦，吼。找后会啦，把你们的笑脸露出来哦。来，爱心比起来哦，手指爱心、头顶爱心都可以。看前面，赶快！要像前面的弟弟一样笑这么灿烂呢。好。看一下你们右边哦。很酸，对不对？等等哈。来，爱心比好，爱心比好。这样不要累，一下下而已吗？好，来，等一下。啊，不要，等一下。还有一张。就多慢点哦。好，对。好，来看我这里，3、2、1，好，这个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今天呢，也谢谢许富凯来到我们淘金娘节的这个开幕的一个活动。谢谢大家，赶快去买农特产品哦，赶快去买啊！谢谢大家，谢谢富凯，谢谢。